能看到它尖锐的牙齿吗？这款鱼叫哥伦比亚巨豹，非常凶猛的一款鱼。这款鱼叫黄金河虎，它俩都是来自南美亚马逊。进行简单的过温过水之后，马上要入缸，咱们详细看一下在手里的样子。这牙齿非常非常凶悍的样子啊，一看就不是什么善茬。看看，因为它俩的这个大小有这个差距，所以中间呢放了一个隔板，防止它们互相撕咬，造成损伤和伤害。让它们慢慢适应吧，晚上直播的时候再给大家看。喜欢的别忘了留个双击再走。